嗨，大家好，我是 Lee， 今天想要跟你分享一个非常强大的 App， 叫做 iReal Pro。那记得这个影片要看到最后，因为我最后会带你做实际的操作。为什么要介绍 iReal Pro 这个 App 呢？因为这个其实是现在就是所有的爵士乐手、爵士歌手都应该要拥有的一个 App。然后我真的没有业配它，我很希望它可以找我业配。OK， 那这个软体、这个 App 是一个什么样的 App？ 它就是一个可以随机的帮你出一个你的 key 的伴唱带的一个这样子强大的软件。那我们等一下呢会带你实际操作这个 app， 所以可以先去你的应用程式，不管你是安卓或者是 iOS， 它都会有这个 app 的下载的方式，你只要打输入 iReal Pro， 就可以找到这个 app。 那影片最后呢我会带你就是实际的走过这个流程，去哪里找歌，然后怎么样换 key， 然后找到适合你的 key， 找到你的 tempo， 找到你的 style， 然后产出你的伴奏带，然后你就可以跟着这样的伴奏带一起练习你要的爵士歌曲。所以记得要看到最后哦。好，那我们就要开始咯。所以今天你已经下载好这个 iReal Pro 了，然后你点开来它，这个是我现在的状态了，就是我现在里面就是已经有很多歌了，但是你一开始下载的话，它应该是什么歌曲都没有的，因为它就是一个平台。那你要去哪里找歌呢？你要去左上角这个有点像是地球的地方，它就是一个论坛。那你去论坛之后呢，它这边就会有很多热心的网友提供的谱。那通常我们爵士乐手我们会先点这个 Jazz， 点进去之后呢你就会发现哦，里面有好多东西哦。没错，它都是免费可以直接下载的。当然这个 App 它不是免费的了，而且它有一个很讨厌的地方，就是它没有办法就是多装置然后同一个账号下载，然后就可以云端下载很多次。它没有，它必须要你手机下载一次然后就手机的，然后电脑下载一次就是电脑的，然后平板下载一次又是平板，所以它就可以赚三次的钱。没错，它就是这么的赚钱。对，所以我很希望这个业主爸爸可以来业配我，谢谢大家。好，那接下来呢你就是点进去这个 Jazz 里面，你就会发现哎，里面有好多选项，我要选哪一个，就选第一个 Jazz 1400 Standards， 点进去，然后之后呢就把这个 Jazz 1400 Click on link to import， 就是说你点了这个东西之后，它就会输入这一个歌单，它就会有1400首直接进到你的手机里面。所以你只要下载好这一个软体之后呢，这个歌曲谱本啊的取用其实都是算是免费的。那记得你要点选的是下面这个 import playlist， 如果你是点 import song 的话，它就是只会 import， 只会输入当前你看到这个页面的这一首歌。 OK， 所以点了 import playlist， 因为我已经点过了，所以我这边点 cancel。 那你回去到你的 song 里面应该就会变成是1400。那我这边还有多加其他的 playlist， 像是我这边就有 jazz 1400首的 playlist， 然后还有holiday， 这个也是就是 holiday， 像是圣诞节的时候就很好用，然后或是 Beatles 也会有他们的歌单。那怎么样找到这些其他的歌单呢？就是你也是一样回到地球的地方，然后在这个首页的部分它会有一个放大镜，放大镜你就可以去找，譬如说你今天想要找Stevie Wonder 的 Isn't She Lovely 好了，那你就搜寻 Isn't She Lovely， 然后就会出来，那个 Ad 就不用管它了。那 Isn't She Lovely 出来了，点它，然后就会有热心的网友提供 Isn't She Lovely 这样子，那就可以 import song。 OK， 那这个是怎么样找寻你想要的歌。那有的时候它比较多的歌曲或者是谱都是英文的歌曲，因为它就是一个外国人用的这个软件这样子。所以很多这个中文歌还是可能要靠一下我们的卓著乐谱，这个就是另外一个故事了。总之呢，如果你是想要唱一些爵士的歌、英文的歌，大概率的都可以在这上面找到。好，那我们今天找到这个 Jazz 1400之后呢，你就会发现哇，好多歌好多歌练不完练不完，怎么办？没有关系，我们就是选我们要的。譬如说呢大家都很喜欢唱的一首爵士经典歌叫做 Fly Me to the Moon，
那就在这边找 Fly Me to the Moon。找到它了之后呢，你就会发现，哎，它都是和弦记号，哎，它都没有那个 melody， 所以这个时候你必须要对于这一首歌的这个旋律要有一定的认识，不然这个伴奏带演下去之后，你就会发现，你找不到旋律。OK， 那我自己的 key 呢，我这边来带大家操作一下，就是它上面的界面。你现在看到的这个是它原本的给的一个 key， 那你可以换成是自己的 key。我好像是，我是什么 key 去了？我想一下，E minor， 我好像是 G 吧。那它就会直接变成是那一个 key 你的调性这样子。那这边这一个 tempo 的意思是，你可以调整它的速度，你要多快多慢，这个样子。OK， 譬如说我今天想要调到140好了，就是 BPM beats per minute 是140。 OK， 那这个三层的意思就是它从全部从第一小节到最后一个小节它会反复几遍，那 3X 的话就是它会反复三遍，你也可以反复个30遍都可以。 OK， 就是看你今天想要练几遍。好，那这些都调整好之后你就可以按下面的 play 一个大大的三角形play， 它就会产出音乐。 2, 3, 4好，那它很有趣的一个地方呢，是它除了让你去变你的调性啊，还有你的这个tempo 速度，还有你可以反复几遍之外呢，你点在这个右边，这个 play 的右边，它会有一个 mixer。 这个 mixer 是什么呢？就是因为它产出这个伴奏带嘛，那伴奏带里面有钢琴，有 bass， 有鼓，所以你可以去调整它的 balance， 你可以去调整它的平衡。你今天觉得鼓太大声了，这个鼓手不好， OK， 太大声了，你可以把它直接调小，把它 mute 掉，然后甚至还可以调整它的 reverb， 就是这个声响它的湿度要怎么样。譬如说我现在就是一边播一边调，譬如说我觉得钢琴太大声了，我把钢琴拉掉，我觉得钢琴太小声了， bass 太大声了，就只剩钢琴，这样也可以。 OK， 就非常清楚的。那下面这边呢是 count in 的意思是什么，就是它你在这个歌曲它开始播放它的伴唱带的时候的前面它会给你几拍，那这个 volume 就是这个嗲嗲嗲嗲它的大小声，那 duration 就是应该是几个小节吧。然后 click one 就是你可以甚至是 去选说这一个 count in 它的声音是要是什么声音，是要 cowbell 的声音，是要牛铃的声音呢，还是就是一般的一般的比如说 hi-hat 声音 jet 之类的，就是让你比较有代入感了。好，譬如说我们现在就选好这样，我比较喜欢可能钢琴声音多一点，然后我们等一下就试着让它从头播放，从头播放就按这个正方形的地方。 OK， 然后就开始播放 2, 3, 4。 Fly me to the moon and let me play among the starsLet me see what spring is like on Jupiter and Mars. In other words, hold my hand. In other words, darling, kiss me. Fill my heart with song and let me sing forevermore. You are all I long for.And adore. In other words, please be true. In other words, I love you. OK， 那刚刚就是我唱完一整遍，那接下来你就可以，譬如说你要拟声练习啊，或是你觉得你刚刚唱的不是很好，你可以再唱一遍等等的。好，那以上就是我们今天这个 iReal Pro 的 App 分享，那希望对你有所帮助。如果有任何问题的话，都欢迎在底下留言，我都会看和留言，然后不定期的回复你们。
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欢迎可以按个赞，然后订阅我，分享给你认为你会需要这个资讯的朋友们。那我们就下一支影片见咯，拜拜。